90元万，房东的母机能耗空调，一晚上就要30多度电，实在是舍不得开，该怎么办？我不明白，你不会手搓一个空调扇吗？吹出来的风不仅和空调一样凉爽，而且还非常节能。我不可疼，手搓空调扇。众所周知，空调扇的工作原理是利用水蒸发时的吸热效应来降低吹出空气的温度。听着好像很复杂，其实一点也不难，知识进入大脑。现在开始手搓，首先掏出隔壁王寡妇家的储水桶，用记号笔在桶上打上记号，然后借来修车铺的切割机，把桶背面切出2个大小一样的长方形孔，中间的位置要留一个支撑住。一会儿我们还有大油，做好后是这样的，接着把家里厨房的抽油烟机也卸下来，按照抽油烟机扇叶的大小，在桶的另一面也打上记号，四周的螺丝孔也别忘了，再接些镂空即可。然后把抽油烟机装上去，而中间则放上一块铁丝网，以免手欠的同学把手伸进去。紧接着掏出太奶维基的铁丝网，搭配女朋友礼物盒里面的拉菲草，再用另一块固定好。一个简单的冷风扇水循环系统水帘就做好了，放进去看一下，不错不错，刚刚好。不得不说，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搞完记得用螺丝固定好，防止使用过程中原地爆装备。接着顺来老把鱼缸里面的水泵，将水泵连接一根堵死的水管，再在水管的一面钻一排小孔，把水泵放在桶里，并将水管的开孔处向下固定在水帘的上方。最后在桶外面安装2个开关，一个用来控制风扇，一个用来控制水泵，按照火灵线把开关线路焊接好。至此，手搓空调扇就大功告成了。现在把水倒入桶内测试一下，可以看到水泵运作正常，不错不错，吹出来的风非常凉爽。想要更冷一点的，就把房东的饮水机人为破坏一下，拆下里面的制冷片装上去就可以了。无论怎么讲，手搓空调扇有手就行，有事再磨。下课。